客官，我是来送茶来的。进去吧。哎，好好。客官，给您送茶来了。放桌上吧。哎。这你不知道啊，这龙的图案只有皇上能用啊，就是王公贵族也用不得，用了有欺君之罪，要杀头的。你看，你看啊，这是乾隆万岁爷的御宝啊！过来，过来，你也磕几个头。哎哎，好命！哎呦，万岁爷，万岁爷，万岁爷，大胆！哎呦，大人饶命！大人饶命！饶命啊！大人饶命！你这个贼人，大人，饶命！竟敢盗窃万岁爷的宝扇，哎呦，胆大包天呐你！并非小人要盗御膳呐，请大人容小人把下情禀报，再杀小人不迟啊！哎呦，大人饶命！讲吧。是老爷，自从大人和万岁爷住进小店，小的便觉得万岁爷与您与众不同啊。有心接驾护驾，又怕认错了万岁爷怪罪下来，小的就命伙计把御膳请来，小的好辨认辨认呢，辨认出是万岁爷的御宝。不信，刚才我和小的还在这儿给万岁爷的扇子磕头呢，磕了头还准备接驾护驾呢。咱正准备把店里别的客人啊都通通轰走。大人呐，这也是咱祖宗上有德呀，咱这小小的一个客店进城了万岁爷的临时金銮宝殿，小子的话句句是真，句句是实啊！大老爷，您饶命！大老爷，大老爷，嗯，这怎么了？启禀圣上，他们认出了御膳，还要接驾护驾呢。皇上万岁！皇上万岁！皇上万岁！万岁！皇上！哎，皇上！皇上万岁！哎呀！嗯，好，嗯，朕念你忠心伺候，来呀，封这店主为四品官，封这小二为七品官吧。哎呦，臣谢主隆恩，谢主隆恩，谢主隆恩，谢主隆恩呐！快去吧，杏花村，把那陈年汾酒从地窖里挖出来，献给万岁爷。好，好，快去！能，哎呦，福台大人，听说皇上来到了我们山西。整个太原府都传遍了，就你还蒙在鼓里。万岁住在兴隆客栈。他老人家来了这么多日子，才把你那点事儿查明白了。哎，这么说咱们得接驾呀。皇上此次西行，一没传圣旨，二没下文书，咱们不知者无罪呀。可现在知道了，还不快去接驾？大人，何大人有一封密信交给您。哦，拿来我看看。
哎，您住店啊？去，把你们的店主给我叫出来。哎，是。掌柜啊，来了这么多官呢。怕什么呀？你我也是御风的官啊。哈哈哈！年兄请了。嘿，小小的店老板，你跟我堂堂的知府称什么年兄年弟的？知府大人有所不知啊，万岁爷住在小店，也是我接驾有功。昨儿个万岁爷御封我为四品，你也是四品，咱俩不是年兄吗？难道我称你为年兄还错了吗？啊？哎呀，仁兄，小弟不知其中原委，多有得罪，请你启奏万岁，就说山西何府官员前来参见我主。啊，说。山西知府许明堂率何府官员前来叩见皇上。吾皇万岁万岁万万岁！爱卿平身，谢万岁。东家，您看看。前边就是了，在前边。啊，仙客来饭庄，这可就是桂怀泰家开的。哦，请啊，里边请。请，东家请。刚来的呀，老兄。哎，你老家在哪儿？我老家在哪儿啊？嘿嘿，我是罗锅子。这仙鹤寮饭庄是山西巡抚桂怀泰的表侄子胡世来胡大爷开的。这太原府的十大饭庄，他都是老板，谁人不知，谁人不晓啊？你要是识趣啊，吃完了饭，喝完了茶，走人。要是不识趣儿，打了你还拿你见官问罪。东家，你看他们多横。来，我来跟你说句话。你还真有点狗仗人势啊。什么？你敢骂我狗仗人势？不是吗？小二，生意人和气生财。是是是是，这还是句人话。嗯，你也不要得了便宜卖乖。哎，请三位喝茶。要什么茶？自个儿带了。坐，张成。拿走你这脏的茶碗儿。我给您沏上啊。哎哎，你这是人倒的水吗？爷爷，我累了，吃点点心吧。啊，那不是快到了吗？头里就有吃点心喝茶的地方，走吧，走。小兜儿，哎，喝茶，啊，喝喝茶，哎，喝几个？哎，什么叫喝几个呀？一个人一个碗儿，啊，那叫喝一个；俩人那俩碗叫喝俩，明白吗？啊啊，我喝，我孙子他不喝，他吃点心，您就来一个碗就行了。
啊，喝一个啊，哎，回家去吧，在这儿啊就得喝三碗，懂吗？喝三碗，我一个人喝茶，我干嘛喝三碗啊？你们这什么规矩啊？这是什么规矩？这叫有一算一啊。就算有一算一，那我们也才俩呀。俩？哎，那羊呢？羊也喝茶啊？你这仨座，我这一个座仨钱，三个座是九个钱，你不喝三碗我喝呀？我哎，我说我这都活了七十多了，我没听说过羊喝茶。没听说的多着呢。走吧，咱们走吧，走走走走，咱们走，孙子，走吧。爷爷，我饿了，走不动了，让咱喝仨就喝仨吧。哎，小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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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过来，过来。哎，我们喝仨，喝仨，喝仨。哎，这不结了吗？真是。哎，等着吧。待会儿啊，还有你一碗呢，啊。吃吧。喝吧。大有阳那天起啊，喝茶你是头一份儿啊，喝吧，喝吧。东家，我去去就来。我说这位老哥呀，哎，您坐着，您坐着，坐着。这家店太蛮横，我去去就来，你等着，别动，别动，等着，好，别动。哎，这位小哥，这位小哥。这位小哥，这位小哥，这位小哥，你这羊有多少只啊？20来只。20来只，能否借我一用啊？您借他干啥？我呀就是想借羊一用。来，这是点碎银子，作为定银，你拿着。啊，拿好。谢了。哎，不客气。你看，把羊赶到那边去。走，就那边。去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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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走啊你！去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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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去。哎，这怎么回事？啊！诸位，诸位，不要慌张，不要慌张，喝你们的茶，吃你们的饭。刚才这位老者要喝茶，这跑堂的说，你喝茶，羊也得喝茶，这是你小二说的，是不是？啊，这就是说，这个店不光卖茶给人喝。这个店还卖茶给羊喝，今儿个我就给这些羊摆个茶局，小二上茶，这钱我来付。小二，干什么？啊，反了你了？啊？哼，怎么回事？怎么回事？老板，绑了你！哎，混账东西！你敢骂我？你敢动我？哎呀！
对，和尚错了，他庆乃不是你庆，你庆乃不是我庆。什么道理？庆一直守法，非法不敢出声。和尚又错了，你生非生，你法亦非法。和尚没有扇子，所以和尚是庆。这和尚疯疯癫癫说什么呢？叫你不要管闲事，你非要管，哎，这下好了。你说你我的这个脾气呀，自个儿不愿意受气，也不愿意看着别人受气。最近皇上在太原，诸位要多加点小心。大小的案子，该审的审，该判的判。许大人，上次把羊轰到饭馆里捣乱的那几个人还关在牢里呢。哦，他们的胆儿够大的，一会儿我要亲自审问。站住！他是皇十五子来见皇上。启禀万岁爷，皇太子求见。让他进来吧。让。儿臣叩见父皇，父皇万岁万岁万万岁。永琰，孩儿在。你西行这么多天都干了些什么？一半礼佛，一半体察民情。朕让你此次西行不要干预地方政事，可你偏偏不听朕的话。启奏父皇，孩儿的确只是体察民情，并未直接卷入地方的纠纷呢。还敢撒谎？父皇息怒，父皇受罪。山西地方实在民不聊生啊，儿臣万感之后，也曾搜集一些官员贪赃枉法的材料。永琰，你与朕是父子，又是君臣。作为子，你尚不兴孝；作为臣，你是一君一而为之啊。父皇，不必多说了，拿上朕的这把龙泉剑，自裁去吧。父皇，还不领旨谢恩？遵旨。
这位大人，我二人身犯何法，把我们押到此地呀？是啊。师爷，啊，这两个人抓来后，一直关着，一直关着呀，没离开过大牢，没离开过大牢啊。这就怪了，这个人与皇上像一个模子里刻出来的。大胆刁民，你们把一群羊引入饭馆，把好端端的饭馆当成羊圈，如此罪恶行径，本官怎么能不拿你们？再说你们二位见了本官，一不失礼，二不下跪磕头，无视王法，该当何罪？下跪？我自打从娘胎里出来，上跪过天，下跪过地，终跪过父母和祖宗牌位，我从来再没有跪过。好一个油嘴滑舌的刁民！本官问你，家住哪里？姓名谁？哦，家住北京紫禁城，姓爱新觉罗，人称我乾隆老佛爷。哦，你说你是乾隆爷？本官我中进士的时候，就是万岁爷钦点的，你可认识我？许明堂。就是把你磨成了灰，朕也能认识你。师父，我来找您来了。施主，你捧这个剑干什么？这口剑是当今万岁我的父皇赐给我的。你是皇子？对，皇室无子，父皇让我以此剑自裁。就是那位驻兴隆客栈的皇上？当然，还能有两个皇上？两个三个且不去说，至少我见到的那个，他不像是真的。你可千万不要自裁啊，十五阿哥。这样吧，我先替你找个地方，你先躲一躲，等危机过去以后，你再出来也不迟。我听师父的。诸位都知道了吧？太原府来了两个皇上，两个都说自己是真的。你们看该怎么办呢？这不太好办，怎么办呢？这是，也都是真的，又不出，可能都是假的。我看，不妨把他们两个召集到一起，当堂对证。好，这主意不错。落轿。哎，大人请。哦，啊，年兄您又来了。嘿嘿，烦请年兄启奏万岁，就说山西知府许明堂参见万岁。啊，年兄请。请。啊，请。站住！干什么呢？太原府知府求见万岁。启禀皇上，太原知府求见。啊，让他进来吧。我主万岁，万岁，万万岁。许爱卿啊，你又来干什么来了？臣前来迎驾。迎驾？朕不是跟你说过了吗？朕此次到山西是私访民情，还是不住官厅为好？万岁自来到太原，衣食住行、人身安全，各府人等都不安心，为此大家计议，将圣上
移至太原府。哎呀，还是不住那儿好吧。万岁一日不移，臣一日寝食不安呐。哦。啊，好，难得你们这样忠心呢。那我就移驾太原府。谢万岁。啊，百驾太原府。万岁，请。啊，请，请。徐大人，回头找个机会把皇上杀了。啊，杀皇上？杀真的还是杀假的？真中有假，假中有真，要把真的当假的，然后，我说诸位，今天来了两位皇帝老佛爷，都叫万岁，我觉得有点别扭。咱们还没清楚谁是真的谁是假的的时候，先站叫二位。我说二位，本官审理这件案子还是开天辟地头一回呀，一个知府审两个皇上。哎，不管你们谁是真的，都得恕我无罪呀。曲明堂，你少啰嗦，快快审来。爱卿不要害怕，朕赦你无罪。哎，您说话我听着顺耳。哎，二位，看这个案子怎么个审法呢？许知府啊，曲明堂，你真是酒囊饭袋。哎，您别这么说话呀，您到底是真的还是假的还没弄明白呢。哎，我大胆刁民，你竟敢冒充当今天子，哼，招摇撞骗，你罪该万死。来人呐，把他拉出去给我杀了。你敢？慢慢慢，你说。二位都不要动怒，请问二位都说是真皇上，有什么凭据？凭据？凭玉扇一把。哎，我说，你这把扇子是我的呀，你一定从宫里偷出来的。偷来的，真是笑话。哼，朕微服私访从来都带这把龙扇。哎，朕可从来没有这把山水扇子。哼，你们看看，假的吧。那您的扇子上有龙印吗？笑话，没有龙印叫什么御膳呢？那您说说您那扇子上有龙印吗？朕的御膳是龙头印章，上刻有朕的名讳。那就都呈上来，呈上来，呈上来，本官看看。诸位，你们来看看，来，过来看看，看看。这像真的。这可像。这像真的。对，也不知道。
看不出来呀。哎，对，嗯，我觉得那个像。嗯，好，回去吧。好，是真的。嗯。请问二位，你们还有什么证据说明自己是真皇上？此次私访还有一个特别之处，你说说看。既然是私访，当然有它的特别之处。朕谅你也说不出来。说不出来？哼！名为私访，实为自我发配。啊？哪有皇上自我发配？这不可能的。这怎么能自我发配啊？就是，不可能，不会是。哎，这，诸位。朕要求自我发配，自有朕的道理啊！是刘墉参了朕一本，朕才要求自我发配的。朕脖子上现在就带着刑具呀！刑具？什么刑具？银链一条。链子在哪儿？脖子上。谁有谁就是真的。没错。你等着，我脱给你看。链子上还挂了一个布兜兜。你说什么？朕谅你也脱不出来。可是这，看呐。你看呢？怎么样？啊，这还有银链。你还愣着干什么？还不把它给我拿下，把这个冒充皇上的贼子给我拉出去斩了！快呀，大胆，把他杀了！来人，要案，给我拿下！你快呀！徐知府，你们拿下！啊，快！知府，你个许明堂，朕脖上也有银链一条，也有那黄布兜兜，你看。你看。哼，大胆的贼人你。你看。啊，看见吗？啊。看。真假呀！哎呦呦，他是假的，到底是什么？诸位，各位，阿弥陀佛，一颗胸襟没稍藏，富贵荣华不久长。这个和尚他，你怎么来了？贫僧给皇上请安。哎，免礼。诸位请看，这位自称皇上的脸上，大伙儿仔细看，就会看出许多破绽。他眉间确实有一块痣，虽然被点化过了，但还是露出了痕迹。啊，是。别听他的。大胆的和尚，诸位爱卿，不要听他一派胡言。诸位，柳庸。我来帮你们辨个真假，皇上自我发配，不才由刘墉陪伴左右。周青书啊，你能帮我辨出个假罗锅子来吗？刘墉，周青书，此人叫周青书，曾在京城假冒皇上，被皇上判了宫刑，那个地方不能看。啊，来吧，架上。不要听他一派胡言。摁住他。看看，看看，看见没有？看见没有？还真结实。看看，大胆奴才，你看看，牛皮胶粘的啊！看见没有？看见没有？啊，牛皮胶，啊。头发茬子，桂怀泰，山西巡抚桂怀泰，桂大人，您从屏风后边出来吧，出来呀，出来出来，万岁，是他指使我干的，你，哼，哎呦。微臣该死，请皇上恕罪。
万岁饶命啊！大人，跪怀胎，你说你，拿下拿下！他坠下去了。吾皇万岁万岁万万岁！平身，谢皇上。孩儿给父皇请安。永琰，是我阿哥。你怎么捧着这把剑呢？啊！启禀皇上，那个假皇帝赐我自裁。什么？这？他说我子不从父，臣不听君，还卷入了地方政事。哦。皇儿，你是按朕的旨意办的吗？父皇，我西行已20日，明察暗访。不过今日我还要参几个人。参谁？参巡抚桂怀泰、知府许明堂，还有一个都督，两个道太，我参他们18款，款款事实。好，皇儿，将你的奏本呈上来。朕这才明白刘爱卿的一番苦心呢，他是要朕亲自看看山西吏治之坏。哼！来人，到，把桂怀泰、许明堂给我押赴京城。到，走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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父皇，放这儿吧。谢谢师父救我。这是你有道有福，岂是外力所能相强？万岁，请您收回赐他的法号，让他还俗，让他和银红姑娘永结秦晋之好。什么？皇上。阿弥陀佛，皇上，贫僧尘缘已了，情缘已了，皇上不必再为贫僧更改法号了。李靖。李靖是谁？嘿，李靖是你呀。现在只有道济，没有李靖。你看，桂怀泰也干掉了。干掉了，大人。嗯，好。你们两个此行辛苦了，劝贫大人再在。下手的时候没有谁看见？绝对没有人看见，大人。他们二人当场毙命，当场毙命。嗯，好，你们两个可谓功臣呐！啊，全民大人在内。哎，喝酒，喝酒，喝酒。好，好啊。哎，来，大人请。哎，谢大人，你们有功之臣嘛？啊，应该是你们先请啊！啊，好好。大人，
启禀万岁爷，十五阿哥送剑来了，您看是不是还挂在那儿？这是朕心爱的龙泉剑，曾经赐给十六位大臣自裁。这次在山西险些要了我儿的性命。虎生，在，取另外一支剑来。这皇儿，朕替你把他处置了。谢父皇。